有嘞，靠北，可是我没录到怎么办？因为我刚刚看着你，结果就没对到你了。真假？有点快要出货嘞。不一定哦，它其实是有回放的。不是，你做薄就好啦。哦，懂了吧？可是那你抓头呢？抓头，抓头，好啊、抓头，一直被顶到。好，出货。自己那边讲，你因为你一抓就被顶到啊，所以他这个就算抓太厚。好了，啊。下去了，不是因为它爪具，对，没有爪具。你已经在洞口嘞，好，出货了啦。你看这个，是想要夹这个。它位置摆的没有很甜呢。啊，过吧。哎，你刚好把它移开嘞，你可以直接夹恐龙。抓得到吗？它毕竟没有袋子。这恐龙好肥哦！我可以先纸上提一下这个，然后把它放冰。好啊。放冰。不是，好笑哦！你再抓恐龙肚子就好了啦。不是啊，我想让它底下平一点啊。它被口口，对啊，就过来了。不是这样，它就有在。那个啦，在底下啦。底下不能出吗？不好出啊，放在平台上比较好出。那你给他去隔壁啊。要出了啊，打头啊。圆形的头。抓多一点啦。抓去。抓多一点。出了。啊。好笑，飞过去，它是勇敢的恐龙，认真抓啦，出货了啦，耶！好啦，出货了啦，出货了。等一下我拿出来听。公园。那个胸口顶到别人。有机会。好，希望你在五十枚之内把它打出。我说是倒拍器啦。你怎么会打？打对啊。一定是打甩的啊，只是我刚刚幅度不对而已啊。我刚才看你不是用正拍啊。哎，会转转呢。你为什么会往？你怎么会往里面撒？我也不知道。你没有发现爪子在里面吗？哦。嗯。哎，为什么会回放？因为另外一只爪触到它，放下来也没有放回来。哎，不然你先直上直下抓它。可是直上直下抓好像也没用哈。就是只会。我们不要有压力呢。哎，为什么你布偶会抓那么薄？因为它三转就放回去啊。布偶都要抓很厚的。抓很厚的就放回去啊。你看，因为它三转它就放回去嘛，所以我再拼两转捏它。没办法，放弃。好，换我。嗯，就赚钱。我们一直过不了那条鱼。对啊。啊，开爪，顶到底就开爪啦。加油！耶！加油，加油！8.08
加油啊，二收啊。为什么要用壳的？加油，相信你可以的。为什么不收？不知道啊，他自己。不是啊，他不是开爪就那个。加油，油啦！为什么要给他开爪？是我真的不太会打他呢。因为我一直二收，然后就收不到啊。你看你没抓到对不对？有难度对不对？你抓太饱了。我抓太饱了，在后面。啊！你又要开抓了。你打。可不可以？不知道。你抓到拍数了。这高速上很正拍啊。真的哦，这么爽。那两条尾巴好难的，我觉得我们干脆直上直下好了。然后你抓对，就这样捏一点，捏一点就出货了，是吧？你会觉得它一直停在原地？打开就这样吗？那就甩不进去啊，好奇怪哦。不行，你抓太饱了。然后抓太多一点，它又点到椅子尾巴，然后又开爪，不简单哦。好，终于上来了，要出货了。现在的情况是这样，会出货了啦。哇，你有运哎！又跌上来，可是你没有看到天车其实是它其实是被两只尾巴挡住，要挡哪里？不知道，你慢慢研究没关系啊，反正研究不用钱。可以直接抓后面吗？抓后面你会把它抓走，你只能抓头。没有办法。台主最强的防御，好机车哦！他排两条鱼在那里，还带八陷入困境，他决定要打一巴了，就打吧，没差，也压不下来。很难呢，干嘛打这个？好难哦！你其实秒的时候，他那个爪就在那里那一点，打不出来，很难哦。他其实没有专抓的老公，就是你瞄哪一点就是哪一点。我放弃，我挡住了。你要不要先直上直下这个看看？可是因为那只我夹不到啊。本来是夹走那只吗？对啊。可是他现在是出不了的状态哦，你现在只是在重复我的路而已。哎，有嘞。靠背，可是我没录到哎，怎么办？因为我刚刚看着你，结果就没对到你了。我本身直上直下就出货了。因为他夹到另外一个，卡在这里。哦，应该是你刚才来打啊。拿不到。有一个老婆视角，录影你要专心呐、啊，老公，每次都没录到，太电了。事实证明打不出来了，教练太忙就对了。住嘴啊！好电，这个真的很 电。可是他真的直上直下就出了呢，很电，很电。这是布尾，不一定会补的，认不好。走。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背落来了，有完了，这样怎么背落来？菜错。天菜出货，菠菜。